你今天出门是不是也感觉到真的天气明显变凉了呢？因为遇上二十四节气中的霜降，很多人说这样的天气真的好适合吃火锅啊。那么像是这个海鲜冻饭专卖店呢，也开卖了小火锅，还有其他的火锅店则是提供白饭，让民众可以组成炸炊变身海鲜粥。用海胆当汤底，这一锅金黄汤放入的食材当然也要够特别。除了松叶蟹、雪场蟹脚之外，还有干贝，通通放进高汤里去煮。其实这是海鲜冻饭餐厅，但他们为什么要推火锅呢？因为正丢席。天气也到了，那这样子的一个产品呢，我们预估会带动业绩，来客的营收动能包会带动到了2-3成左右。把火锅变身杂炊的，其实还有这一间自家养殖的海红鲷，龙虎斑新鲜下锅，搭配昆布柴鱼汤，不少人有自创吃法，就是把配料都捞起来，跟汤里一起煮粥，口感特殊，甚至还有饕客带回家自己煮。包括米粉啊、面啊、饭啊下去煮的话，口味更丰更好，这样好像外面做的那种海鲜汤啊、海鲜稀饭啊那一种。主要是我们用是北海道日高昆布，完全没有任何添加物，所以第一个你喝完完全不会口干舌燥，然后甚至煮完都不会有那个味道沾在衣服上面，所以它的味道是非常清爽的。那当然拿来煮粥是最棒，因为不会越煮越咸。放鱼片，加下去，这样吃起来味道。先用大火再转小火熬煮，一口气放入7种海鲜，有虾有蛤蜊小卷，海鲜鱼货都快满了出来。天气变冷了，那除了吃锅之外呢，还要吃粥。我当然不能带你随便吃，当然要来一点特别的，像这一碗它还有整只小龙虾哦。豪华海鲜粥价格比较高，如果想经济实惠一点，还有一般的鱼片粥，同样能吃到海味。天冷要怎么补，就看你爱哪一位。东森财经新闻毛昭平、刘怡莹在台有道。看盘不中断，赶快来按赞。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来喽，快点扫 QR Code 加入，让我们来陪着你们看盘。最及时的盘中资讯，最权威的投资分析，满满一整天盘后交战，都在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。